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要推荐给大家的这首歌呢，是翁立友先生好听的歌曲《永情》。哎呀，同学敲碗好久了哈，一直要求岳云老师来唱这首歌啊。今天我们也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首歌呢，作词作曲都是林东松啊。这首歌速度是64，来，我们把节奏器打开啊，1、2、3、4啊，速度慢慢的哈，我们就一个字一个字来唱出啊，我们的情啊，怎么样用情？来，一个小节有4拍啊，这个曲调呢是 B 大调了哈 ，B 大调呢啊有一点点高哈，来，我们来找一下 key。我们来用这个来定调哈，来，哆瑞咪嗦嗦咪咪，咪啦咪瑞哆2，哆瑞咪嗦嗦咪咪，咪啦咪瑞哆。跟大家报告，我这里加了装饰音啊，这个根据翁先生唱的呢啊，我们有加了装饰音啊，请大家等一下唱词的时候，记得把装饰音要带出来啊。那这个唱谱的时候呢，不用唱。还有看到这个 V， 请要换气哈，来，1、2、3、4，为你写两人的歌人，有没有？做咱的纪念，做咱的纪念。念是闭口音啊，读完要记得念啊，不要念啊，没有闭起来，那这个音就错了哈，这个字就不对了。为你写两人的歌，做咱的纪念。瑞瑞瑞咪嗦嗦啦，嗦哆咪瑞伊。瑞瑞瑞咪嗦嗦啦，嗦哆咪瑞。这个心也是要闭口哈，同时这个拉呢，我加了装饰音，用心啊，嗦啦啊，嗦嗦啦啊，这个用心啊，这里要加的不是用嗦啦，用心啊，这里还有一个装饰音，证明阮的用心只有你啊，这里要停一下哦。证明阮的用心只有你。哆瑞咪嗦嗦咪咪，跟上面一样，哆瑞咪嗦嗦咪咪，这个呢地心边啊，地心边啊，这个翁先生他唱的是低啊，这个静低也低了哈。只要有你的身边，只要有你的身边，瑞哆咪啦啦西啦咪，瑞哆咪啦啦西啦咪。来，这个免呢，别说是闭口音，根本就没打开啊，叽啊，就是合着唱的啊，嘴巴合起来唱，免啊，根本不打开的。世人最禁忌爱有这个嘴哈，这个做这个字，两头短，中间长，拉西拉咪，拉西拉咪，再一次拉西拉咪，这个拉要短哈，要记得要短。瑞哆咪啦啦西啦咪，免世间做禁忌，免世间做禁忌。我们从这里呢，只要有你的身边，免世间做禁忌。瑞瑞瑞啦嗦啦咪瑞啦哆，这个瑞啦跟嗦啦正好相反，瑞短前面短后面长啊，这个是前面长后面短，瑞啦嗦啦咪瑞，瑞啦嗦啦咪瑞，瑞啦嗦啦咪瑞，从这里来。瑞瑞瑞啦嗦啦咪瑞啦哆，唯一乎你我一片痴情，我一片痴情，唯一乎你我一片痴情。这节奏不同款，然后要注意一下，唯一乎你我一片痴情。
哆西嗦咪嗦，咪西哆西啦西啦，哆西哆西啦啦。哆西嗦咪嗦，咪西哆西哆西啦啦，哆西嗦咪嗦，咪西哆西哆西啦啦。哎，我们唱歌词来。你是一粒星，真我的真感情，真感情啊。感只有1/4拍，那个景呢，请加装饰音，景索啦啊，然后这里还有一拍，好来，你是一粒星，真我的真感情，啊，还有呢，感是闭口音，感啊，这个音呢啊，一粒星啊，这是短音呐哈，这个微一片也是啊，这都是短音啊。你是一粒星，真我的真感情，啦啦嗦啦，啦嗦哆啦，啦嗦啦哆咪瑞哆瑞，2、3，来，这里要注意一下，这个阮的一生啊，虽然只有3个字啊，有3个歌词，但是它有在这一拍有4个音，有没有？有，第一个是休息，所以你要一下，啦嗦嗦啦，啦啦嗦啦，啦啦嗦啦，哎，这里要停一下啊，这要停了哈，所以他们只有4/4哦，这个第一个1/4要休息哈，要一下。啦啦嗦啦，啦嗦哆啦，哎，这个哆啦跟这个火力赶快前长后短啊，前短后长来。啦啦嗦哒，啦嗦哆啦，啦嗦啦哆咪瑞哆瑞，2、3，这个咪瑞哆跟这个最近底的嘴一样哦，这个2头短，中间长哈，来，我们唱这里。阮的一生若无你，留伫世间啥路用？好，再一次来。阮的一生若无你，留伫世间啥路用？好，过来呢，从这里开始就副歌了哈。用情愈深，心愈行来失去你。亲、心都是闭口音，请要注意哈。来，我们唱这个嗦啦咪咪瑞哆瑞咪瑞哆哆嗦，2、3，嗦啦咪咪瑞哆瑞咪瑞哆哆嗦，2、3，用情愈深，心愈行来失去你。哎，失去你，哎，这要推一下啊，我们的核心呢 hold 住啊，这个气推一下，瑞咪瑞啊，要唱加装饰音啊，用情愈深，心愈行来失去你，还有哈。这个失去你，还有这个亲心都是闭口哦。你有记得闭吗？要记得哦，一定要闭，不然就无同音嘛哦。用情愈深，心愈行来失去你。2、3，嗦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咪咪瑞。2、3，嗦啦嗦啦哆啦嗦啦。嗦咪咪咪瑞，哎，这个咪瑞呢又跟这个你一样前短后长啊。这个地方呢要特别给大家介绍一下。来，我们先把节奏器关掉。这里呢，嗦啦嗦啦，哎，每一个字都1/4拍，没有问题啊。这个哆啊，这个也是1拍啊。来，这个拉半拍，嗦啦半拍，啊，这呢？过一个半拍哦，过一个半拍，所以它是前半拍，它是后半拍。我们打拍子的时候呢，嗦啦嗦啦哆啦嗦啦嗦，哎，这里打一下，
这里打一下去啊，这个手拿上来，这个拉又打下去，又拿上来的时候才唱这个嗦啊，所以你自己也可以跟我一起来打打看。来，我们从这里来，嗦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咪咪瑞2 3，有没有听清楚？这个嗦打下去哦，这个拉打下去，但是不唱。啊，因为它跟它一样嘛，都是拉啊，这个呢，这个地方手要拿上来的时候才唱嗦，有没有？好，再来一次，嗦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咪咪瑞2 3，你伫阮心内，无人会当代替你。当代替你，当代替你，要长一点，有没有？这里还有半拍哈，来，从这里来，你伫阮心内，无人会当代替你，2 3，好，就这样子哈，来，后面，嗦啦咪咪瑞哆瑞咪，哎呀，这里跟这里完全一样，有没有啊？这是后半拍，对不对？呜也是后半拍，来，我们再来打拍子一下，哆啦咪咪瑞哆瑞咪咪瑞哆啦哆，这个地方哈，这一定要后半拍，手拿起来的时候再唱哦哈，嗦啦咪咪瑞哆瑞咪咪瑞哆啦哆，再一次，嗦啦咪咪瑞哆瑞咪咪瑞哆哆啦哆，好，来我们换节奏器，跟着它哦，才不会让你吵，给大家吵，都无听到你唱啦，来这。用情愈深，心愈惊，有一天你哪离开？搁一摆。用情愈深，心愈惊，有一天你哪离开？拉嗦哆拉，拉嗦咪瑞，瑞瑞咪瑞哆哆，2 3 4，来这里。拉嗦哆拉，拉嗦咪瑞，瑞瑞咪瑞哆哆，2 3 4，所有一切只有暗淡，不再相识。暗淡都是闭口音呢，咪瑞瑞咪瑞，暗淡暗淡。所有一切只有暗淡，不再相识。好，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完毕哈。来，我们从头来。为你写两人的歌，做咱的纪念。证明阮的用心只有你。只要有你伫身边，毋免世间做证据，为何你？唯一互你我一片痴情，2 3，你是一粒星，吸引我的真感情。阮的一生若无你，留伫世间啥路用？2 3，用情愈深，心愈惊来失去你。伫阮的心内，无人会当代替你。用情愈深，心愈惊，有一天你若离开，所有一切只有暗淡，不再相识。这是第一遍啊，第一段。第二遍呢，又从头唱。为你写两人的歌，做咱的纪念。唱到这，所有一切只有暗淡，不再相识。搁按这副歌来啦。用情愈深，心愈惊来失去你。一直唱到这，只有暗淡，不再相识。这首歌唱2遍半啊，唱到这里就结束了啊。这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永情
您还喜欢这首歌吗？啊，月云很喜欢。来，我们来去 YouTube 来去搜寻一下这首歌，来欣赏一下，真好听啊！谢谢大家爱护月云爱唱歌，也欢迎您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们的今天的分享呢，用景就到这里结束，跟大家说拜拜。